看到没？我家的西门子洗衣机上面写着10年包修。你们看到之后是什么样的想法？包修嘛，那肯定是包修。今天啊，这个售后跟我讲，包修不是那么回事的，是10年之内保证你能修，而不是不要花钱。就是配件要你花钱，上门费要你花钱，那个维修费也是要你花钱，这个叫10年包修，是我认知不够吗？10年保修的话，是指2016年5月1号之后购买的洗衣机，它里面的那个变频电机，只是针对那个变频电机它保修10年，其他的政策是整机1年，主要部件3年，变频电机10年。比如说，如果是2016年5月1号购买的，然后它如果里面的变频电机出现问题，如果不到10年，那目前这个变频电机它可以免费给您做维修处理。其他的情况，包括没有问题上门，它都会有上门费和人工费、换材料、收材料费。